掀背车款其实因为它拥有比较年轻比较时尚一点的造型，所以大家可能都会觉得说，哎，它就是一个感觉比较都会的一个车款。但是呢，掀背车款有一种我们俗称称之为钢炮的东西，这台 A45S 4MATIC Plus， 那它搭载的是 2.0 升直列四缸的涡轮增压引擎，透过涡轮增压科技呢，它实现了421匹的最大马力及51公斤米的最大扭力。那变速系统呢，它搭载的是8速的 DCT， 也就是双离合器的自手排变速系统。这样的组合呢，让这台车0到100的加速只要3.9秒就可以完成。另外一个呢，它的极速设定在270公里。这样的一个动力单元搭配这样的一个车身，其实呢，我个人觉得它除了拥有在市区都会让你觉得很时尚、很科技，甚至于带了点狂野之外呢，它在高速，甚至于在某些时候也可以让你拥有更强悍的一个性能。相较于 AMG 包含了 V8 甚至于直六的一个系列产品，四缸也就是45系列呢，其实在都会地区反而更展现出它的魅力来，可以同时让你展现狂野的一个操控。另外一个就是呢，它的造型坦白说真的很适合都会。想要了解更多 AMG 的系列产品，也欢迎点选影片上方的连结，那观看下一部影片，透过不同的场景方式呢，我们来理解更多的 Mercedes AMG。